有一种红，可链接两个世界；有一种剑，可映照一切人心并构。是你，你还记得那个世界吗？你说，无力挣脱之人将朝着红光前进，被选中之人将抵达今后的彼岸。睁开眼吧，看看被红光侵蚀后的世界是否如你所想，看看这镜中的你还是不是原来的你。来吧，用最盛大的烟花照亮整个世界。警报警报，本次地铁发生突发情况。该死，车门打不开，救命啊。你在哪里？有人携带了可燃物跟你上了同一趟地铁，可能会烟花秀开始了。什么？你在原地等我，我马上就到。不要冲动，你的病还没好。喂喂，你能听到吗？快跑啊！门开了。别跑吧，冲！炸吧炸吧，加维安市的人都醒醒，快醒醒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你伤到哪里了？我让你别冲动，还能站起来吗？别担心。谁？你是说你？我已经通知了雷尼，他会尽快赶过来带你离开这里。紧急通知，地铁古河公园站发生爆炸，全市地铁即刻停运，请古河公园站附近的群众尽快撤离，在治安局的引导下紧急避难。切，这几个不知死活的人还有功夫闲聊？有我在，绝不会让任何人伤害所长。所长，退到我身后。雷尼，您来得太及时了。所长，请您下达指示，使用冰系灵能。老大，我他们是我，这儿怎么会有灵能者？不管你们是谁，敢冒犯所长。看准时机，发动极限闪避后，敌人速度将大幅减缓。就是现在，迅速发动攻击。
去吧，有您的指挥，我们一定会胜利的。所长，幸好我赶来了，否则……你还好吗？那些蒙面人好像是冲……刚才那些蒙面人，你认识吗？我觉得他的病症好像更严重了，不仅分不清想象和……会好起来的，我就快要研究出治好他的办法。嗯，不知道他们是什么来历，似乎有所……是。不要想了，就等。你的灵能不能使用，别，我不知道，但雷宁，红十一像出现了，他快……是所长，我来扶他吧，往这边走。放下武器，自己靠上，我可以当你们是主动投案。我的职责。你要干什么？报案？说，你们为谁效？我看样子，只要触犯法律，就算天王老子也要接受审判。现在肯说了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可能是报。算你识相。见笑了，心灵研究所所长克里斯蒂霍普女士，没想到在这里遇见了你。没想到夏洛特格兰顿检察官竟然是一位灵能者。你也一样吧。啊，我……你要走？他已经坚持不住了。你身边的女士也是灵能？不行，你浑身是伤，又被红石影响了，我怎么……不行，这次你要听我的。这位伤员可以在一旁休息，我们解决完了红石。那是因为我帮你拦下了危险。对不起，但是眼前是上百条，或许对一位检察官来说……抱歉，追捕暴轰客只是我一个人。所长，别逞强。可是你的伤……我会一直守护在你和所长。好吧，总之克制住。我猜到了你眼灵，伴随红石之境而来的怪物。我不会允许任何人在我的下。诸位请帮我。雷尼，这……我会全……这些眼灵竟然会利用掩体躲避攻击，看来你得试试其他攻击手段了。小意思，这种情况使用蓄力攻击就可以了。神会赐予你们无尽的安眠。抬拳已至，束手就擒。胜利乃是格兰顿家族的传统。
虽然没有直接的证据，暴轰客可以凭空制造爆炸。我和雪莉亚追了他好几天。灵能罪犯？没有，他的灵能只能引爆小型物体，治安官一时半会儿赶不到，也找不到更多帮手了，不行也得。大家离枪远一点，靠墙的位置容易。小心，不管这是什么来的，你们快来打把手。呀呼，夏洛特，找不到我你是不是快担心死了？我不担心。呜呼呼，夏洛特你又可在红光释放状态下已经付出连续攻击敌人，可以在敌人身上积攒属性，积满后可以给敌人施加红光印记。罪恶必将付出代价。敌人的红光印记已经进入惊雷状态，受击后会造成额外雷电伤害，再次积攒属性就能触发红光融合。罪恶必将付出代价。罪恶必将付出。每一种红光印记只能触发一次同属。很好，那受伤吧，我来帮你。哈哈，疯了，听我号令。我的回合，这就是我的最终王牌了，超能领域。正义终将战胜邪恶。现在灵能者满大街都是了吗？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同是原型所长，要不要留个？喂喂，你们在当面密谋什么呀？别大呼小叫，多。原来这些怪物叫野灵啊！你能确定炸毁？嗯，肯定是他了。如果你亲眼所见，没看清了，不过肯定是。灵能者不是超人，你会死的，雪莉亚。疼！哎呦，别生气嘛。给我一个不生气的理由。我虽然跟丢了暴风客，但我有心。我看见了一个好大的怪物。中野。这是你的推理。就这么简单？了解中野，暴轰客。啊，不会吧，中生病？你雪莉，所里正在研究红石，普通人陷入红石之境，加维安室内精神崩溃的人，我迟早会找到治愈你的方法。我知道，知道那些事情，对你来。想了，停下！成为灵能者难免会目睹异象，没有做好准备就停下。看到你变成这，那个大怪物终于。他肯定不是暴轰客，躲到我身后来，情况紧急。这个中野的主要攻击手段是制造爆炸，注意躲避。疯了，听我号令，出牌，绝对避雷。没受伤吧？我来帮你。
必将付出代价。罪恶必将付，中远正在为大招蓄力，立刻攻击，打断他。不受伤吧，我来帮你。出牌，我的回合，这就是我的最终王牌了，超能领域。集中攻击，我受伤了，千万不能让他再次完成蓄力。死神会赐予你们无尽的安宁。哼，我就知道，有您的指挥，我们一定会胜利的。抓到他，那快一点，问到目标信息后，暴风客在哪里？说。转入通往死亡的命途，一切难过的时候都会来这儿。那个，为了所长的遗愿而来，他曾对我说，希望你继承他的。你只是忘记了，在那次事故之前，你对红石之境和灵能的研究一定会想起来的。不，不是。那次事故的真相只有你和所长。你可以以你为中心重考虑一下吧，这是克里斯蒂的遗愿，至少你曾经是灵。所长让我不要在你面前提起，只是出于你的爱。如果所长知道，对不起，是我想要掉克里斯蒂的死，我也有责任。谢谢，但地铁爆炸可能都只是一场烟雾弹。虽然你们说的支支吾吾的，我和夏洛特也在调查暴风客。暴风客引爆了地铁，他所长离开了。那有这帮助也好。现在你就是我们的。那我和夏洛特就是你的。哇，你
你这么快就调整好状态了？我相信你。准备，跟我来玩转圈圈。